为预防健脑长者失智失能风险，提高失智赋能成效，县府率先结合本县三家医疗院所、失智共照中心、三家图书馆及三家旅宿业者，推动真好至少有您活动，在埔里镇立图书馆盛大举行启动记者会，由县府秘书长洪瑞智主持。会中，洪秘书长与本次参与活动的单位还有与会贵宾一起完成了签署仪式，并共同宣告活动正式启动，场面热闹温馨。县府率先结合本县三家医疗院所、失智共照中心、三家图书馆及三家旅宿业者，推出“真好至少有你”活动，在埔里镇立图书馆盛大举行启动记者会，由县府秘书长洪瑞智主持，议员陈怡君、江嘉哲、埔里镇长廖志成、镇民代表会主席胡嘉诚及多位镇民代表都到场参与。洪秘书长致辞说，想借由共照中心和图书馆旅宿业者携手合作，用爱与包容，让健脑长者透过参与社会服务，串起社会连结，其能让长者延缓失能，降低失智风险。这个活动主要我们是结合南投县的三所的这个失智的共照中心，也就是这一个埔里的埔基医院哈，还有这个草屯的疗养院啊，还有竹山秀传医院哈，先评估适合的这个老人哈，那透过去这个我们草屯镇的这个图书馆、竹山镇的图书馆、埔里镇的图书馆，还有到我们经典大饭店哈，还有这个瑞居度假饭店哈，还有冠岳精品旅馆，去从事服务的一个工作哈。那我们是希望打破这个失智症的这个老者或者濒临失智症的这个患者，他没有办法独立完成任务的一个迷失哈。那希望透过这种复健哈，这个的一个管道哈，让他们这些患者、老人的患者能够重拾他们的这个成就感，提升他们自己的自信心，然后能够进而延缓跟预防未来会变成失能的一个状况。卫生局局长黄昭朗表示，三所失智共照中心肩负本县失智者预防及延缓照顾工作，该局希望透过此活动，对于诊疗过程或受案辅导的个案中有轻微失智或有疑似失智症状时，在正规的医疗外，能透过一些活动，能增进刺激脑部活化，增加脑部思考能力，达到预防失智、延缓失能的目的。今天我们在启动在图书馆，与图书馆合作，就希望就是说在诊疗过程当中，或者是我们收案辅导的这些的长辈有轻微的失智，或者是即将有失智的一个症状的时候，那我除了正规的医疗之外，那我们希望透过有一些的活动能够去增进刺激他脑部的一个活化。所以说我们今天就是跟我们县内的三家的图书馆，包含埔里镇的图书馆、竹山镇的图书馆还有草屯镇的图书馆来合作，这是让这些有疑似症状或者是即将有症状的这些的长辈，他能够到图书馆来担任志工。那希望这担任志工，他们在服务的内容大概就是帮忙书籍的归位，还有是譬如说有书码的贴一些书码，书籍的条码等等。那有空的时候他也可以到我们的阅读期刊室去看看一些杂志，能够让他这些长辈能够去激发他脑部的一个思考的能力。那我想这个部分也能够活化他脑部的细胞。也能够延缓他的失智的一个状况。县府卫生局表示，将透过本活动翻转大众对健脑长者无法独自完成任务的刻板印象，长辈除能于服务过程中获得成就感，提升自信心外，亦可利用图书馆书报专区，在服务过程中可以看看书报，随时保持学习新事物的习惯，锻炼脑细胞连结反应，及增加对每件事好奇心，达到延缓及预防失能目的。记者蔡世奇埔里采访报道。